哇塞，哇！Hello，小伙伴们，今天晴空万里，阳光明媚，我又想吃海鲜了。来到海边，发现这只大虾呀，可能是恋爱失败了，也不知道是什么因素所导致它头部暗藏在沙子底下。但今天把它拽出来看看，哇塞，好大只大虾呀！嘿嘿嘿，进来小哥哥小姐姐，喜欢吃虾的双击关注，看我直播。又来赶海了，看，刚下来发现一个正在打动的梭子蟹呀！啊！这个有点小啊，给它放了吧。嘿嘿，皮皮虾跟我走，带你去找个男朋友。收。哇塞，张牙咧齿的，收它。啊塞，这呆萌的小眼神。嘿嘿，我不要你哦，我给你放了吧。好的。哇塞哇塞哇塞，快看！我的妈嘞，这啥玩意儿？哇塞，够的。看，一步。两步，哇，这么大个大家伙，哇塞，给他带回家做个鱼干吃，哇塞哇塞哇塞，在这个位置又发现一个迷你小八爪，你看，哎呦，还会变色哟，收它。老远我就发现这地方有个漂亮的派大星，嘿嘿，收。今天很有幸啊，在这地方，哇，遇到一个大贝壳，哇，好漂亮，哇塞，猫螺。真漂亮，哇塞哇塞，这是真的，你们看，哇塞，看这个肉，哇，好肥哦，啊，今天是赚了啊，啊，这么漂亮的螺能不能给个小红星，你们看这里边，哇，发现一个小赤霞红，哦，哇塞，出来，哎呦，他还要夹我呢，你们看，嘿，这个小迷你八哥，哎呦，嘿嘿，哇塞，好可爱哦，哇塞，不要用这种眼神看我，哈哈，好吧好吧，把你放了可以吧，这样总可以了吧，你们看，哇塞，好漂亮的尾巴哟，哇，什么情况，哎呦，这个鲳鱼啊你们都吃过，但是这种活体的鲳鱼啊估计你们没见过吧，看，哎呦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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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他今天有点喝多了啊，喝多了，他真喝多了，嘿嘿嘿嘿，哇塞，你看晶莹透剔的啊，那个，哇塞，回家清蒸那是没谁了哈，嗨嗨，看一个浑身带刺的家伙啊，别看他外表这样哈，里边可是有黄的，嘿嘿，收，哇塞，对对，这是个什么东东啊，哇，有点怪怪的，哇，我还是第一次见哦，你们认识不，哇塞，啊，两只小八哥啊正搁那戏水呢，你知道，嘿嘿，他玩得好开心啊，啊，戏水是戏水，你会不会游泳啊，哦，还要跑啊，啊，走，你要跑的话啊，你要像喜欢游泳的话，走，带你去深海里边啊，好不好，你们看这还有只巨巨蟹，你们看刚刚下来啊就发现一个啊好玩的螃蟹啊，哎呦，你看这个是不是像有点像钢头蟹啊，但是这个蟹啊你看都是细胳膊细腿啊，长得比较漂亮，嘿嘿，老远就发现这地方有个海星啊，你看漂亮不，嘿嘿，这个可以做药材的啊，收，哇塞，溜嘞，这只大螃蟹厉害了啊，我操，他要夹我呢，你说，哇塞，好凶啊这个，哎，你看你看你看这只小皮皮虾，嘿，藏得还挺好啊，结果还是被我发现喽，走，哇塞，有点太小了哈，算了，咱不要了。啊，昨晚喝饮料喝多了吧？这个，嘿嘿，你们看眼前这个毛茸茸的，哈哈，这是个什么螃蟹？你们认识不？